哎，hello，hello，大家晚上好啊，好，那今天来继续我们的帕利亚，好，我们来烤鱼，烤鱼喽，烧烤，没办法烤鱼哦，哦，它是不是要提升烹饪等级啊？对，烹饪等级要提升呢，要提升烹饪等级我才能烤鱼，那我就要采很多的蘑菇哎，那我如果生卖呢？直接卖多少钱啊？我看一下，30块，好像也可以。我们把一些木头卖一卖，还有我们的鱼，直接生卖，对，然后应该就200块就可以拿来买蓝图了，对，就可以买蓝图。但是石头跟木头要留一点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还要盖房子，房子的话要石头跟木头。哎，有动物哎，我来弓箭一下，不好意思，小松鼠。哎，有哎，成功了，但它死掉了。那个松鼠那么可爱，我把它杀死了。啊，就真的是要射那个松鼠哎！松鼠很可爱说，不小心杀了一个小动物，也不是不小心啊，就是杀了一个小动物。没关系，你没动手，别人也会动手，好像也是哦。这边玩家那么多，不是我杀死，是他们杀死而已。我记得买东西的是这里，看到了，你不要跑，你不要跑，你不要乱跑，我找你。哎，这些 NPC 他会死，随着时间到处一直乱走哎，他不是已经在房子里面？哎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，我来，我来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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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来买这个锯木台，然后我们现在卖东西，先把鱼卖一卖。哎，无法卖，为什么？我记得家里面有一个那个出售箱，出售箱应该是可以卖东西的，我猜啦，就跟牧场物语一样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出货箱有没有用，下次出25分钟，还是要等待时间出货的。哦，可以耶，可以卖。这些东西要在这边卖，这个啊，这个20块，这连换好值钱哦！啊，我先卖一卖，这样才167耶！我身上多少钱？44块，够了，167加我身上的钱就够了。但是要等呢，24分钟有点久哎。这里有草，草蛮有钱的。哎，松鼠，再见了，小鼠鼠，再会了。没射到，我射到了，QQ，哎，有鹿。这是我们要抓的鹿吧？任务的鹿，它跑掉了，不要跑！有了吧？它怎么那么硬啊？我刚刚有射到对不对？刚那个是有射到的动画，但它射到一下不会死，3下嘞，然后怎么还没死啊？这个鹿怎么那么硬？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你太硬喽！等一下，他直接从面前跑过去，哎，那人呢？看你要跑多久，停哦，给我停！你太过动了啦，你等一下啦！哎，有了，成功了！我射了几发？4发，对不对？我总共射了4发。钓鱼抓螃蟹好，钓鱼感觉不错，钓鱼我觉得比狩猎快多了。对，虽然我刚刚嫌弃钓鱼，但是其实感觉比狩猎还要。好啦，你不要那么过动，它好吵，没有听到吗？超吵的，不理它，它很大声呢，那鹿很大声，怎么像就这里，又是鹿，怎么到处都有鹿啊？这个村庄鹿满街跑，但是小松鼠很可爱。其实我不太想射小松鼠，我宁愿射鹿，因为鹿长得就是很一般的鹿，所以我射它的时候就比较不会那么难过。我们去钓鱼好了。钓鱼赚点钱，钓鱼应该是目前最省的了吧？因为钓鱼不用鱼饵，但是那个射箭是需要箭矢的。乖乖的被我钓起来吧，其实可以不用丢那么远，然后我看能不能丢近一点。我很不错，太好了。现在我已经是钓鱼小神童了。钓鱼对我来说已经是个很 OK 的事情了。好，我们先回家。我先看一下我们的出货箱，这边卖一下我们的刚刚钓到的鱼，也希望来得及赶上出货箱出货的时间。2分钟，太好了，赶上了，赶上了，太好了！我快点把这鱼都卖一卖，这个肉也卖一卖，好，这个花也卖一卖，好，2分钟都会出货了，太好了！哎，出货了，太好了！哎，有钱了，太棒了，可以买东西了，赚得盆满钵满，对啊，300块。赚钱喽！好，可以买东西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赶快去把那两个东西买一买。
阿叔啦，在这里，他睡觉。好，安心，我们去找他，把他吵醒。起床喽，阿叔啦，我们来叫人家起床。阿叔啦，起床喽，太阳晒屁股喽，出来玩哦，出来打球，买东西。哇，终于啊 ！OK， 买完了，可以了，做这个。啊、鹿皮，鹿皮被我卖掉了、欸。我先做这个啦，锯木机。哎、欸，放这里好了。好，制作木板，一个要一分钟，我要100个哎、欸，看来要弄很久了。这里吗？哦，这里。那这个栅栏有点碍事。哎、欸，白痴路人，他吓到那只鹿了，可恶！我已经准备好要射他嘞、欸。那个路人好可恶哦。射两下，等他跑，等他停。他在闪现呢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他瞬移耶，这个瞬移路，他瞬去哪里了？哎、欸，要去哪里？不要跑，这路开挂，对啊，瞬移耶。好，盖一个。OK， 有了，两个石头可以做一个石砖，两个石头才一个。石砖我记得100个，对不对？看一下，35个哦，还可以，35个跟100个。木头比较缺，我想好我明天如果我开播的话，我的封面要放什么？封面就是放我这个女装大佬，就这样，这个当封面。还可以换头发吗？我觉得它有一些很像女生的头发。这个我是妹子，哎、欸，这样很像的吧？这样应该蛮像的吧？这个，我是一个壮妹，我很壮哎，强壮的妹子。好了，这就是明天的封面了。哎、欸，早知道这样穿，我当时就应该选女生。但是这样子，男生玩这样子的女仆装也是蛮有一番风味的哈。好啦，今天差不多了，那大家我们下次见，下次开播的时候见。今天差不多了，大家晚安喽，下次见。